上海这条命是真的硬，白海豚还没咽气，龙卷风先甩了他一巴掌。金山奉贤交界炸出微型龙卷，青浦金泽刮到11级大风。隔壁亭林镇24小时灌了289.1毫米，没过几个小时，天空又直接开始倒水，一场雨把上海154年的记录活活踩碎。最魔幻的是，制造这场雨灾的台风压根就没有登陆上海。台风白海豚真正踩线的地方是浙江台州玉环，离上海市区足足200多公里。浙江那边基本相安无事，隔着200公里的上海却被浇了个透心凉。很多人以为台风就是个点，登陆在哪雨就下在哪，这个想法大错特错。台风其实是个旋转的巨型水汽发动机，云系能铺开上千公里。它人还在浙江门口打转的时候，云已经先一步捂住了上海的头顶。光是个头大还不够狠，真正要命的是它甩出来的外围雨带跟进站的高铁一样，一节接一节，沿着同一条轨道反复碾压同一座城市。气象上管这个叫列车效应。你刚觉得雨小了一点，抬头一看，云又黑压压的压了过来，整整40个小时几乎没停过。更倒霉的是，台风是逆时针转的，路径右侧永远是风雨最凶的地方。气象上管这个叫危险半圆。上海正好死死卡在这个位置上，水汽被硬生生往市区里灌。台风来之前，副热带高压又把上海闷了好几天，攒了满满一肚子的对流能量。冷热空气这么一撞，天就跟被撕开了个口子似的，说下就下，毫无预兆。数字有多离谱呢？徐家汇24小时下了316.1毫米，直接打破1872年建站以来154年的记录，力压2001年那场让老上海人至今心有余悸的特大暴雨。最猛的时候，1小时冲到53.2毫米。那个小时全国雨量最大的前5名，上海一个城市包圆。2年前台风贝碧嘉正面拍在浦东临港，是1949年以来登陆上海最强的台风。可徐家汇这个尘封了154年的记录，偏偏是被这次根本没挨着上海的白海豚给刷新的。社交媒体上刷屏的画面是外卖小哥把电动车扛在肩上趟水走，是地铁口的水像倒瀑布一样往站厅里灌。一个没有正面交手的台风，硬是把这座城市按在地上摩擦，这大概就是极端天气最不讲道理的地方。它从不需要真的登陆，光靠路过就够所有人记一辈子。后果也是真的猛，中心城区时隔13年再次拉响暴雨红色预警，数百条马路积水，上百个小区进水，上千棵树被吹倒，2万多户人家停了电。浦东和虹桥2大机场1天之内取消了943架次航班，东海大桥和长江大桥先后封闭。那天晚上，好多上海人开车回家，硬是在路上耗了好几个小时。最惊险的一幕在苏州河，黄浦江水位一路顶到4.8米，逼近警戒线。苏州河的水已经没地方可去，闸门根本不敢开，一开就是江水倒灌。上海干脆来了一次历史上头一回的反物理操作，15台大功率水泵连夜架在苏州河边，硬是把河水倒过来抽进黄浦江，1小时抽走3万立方米，相当于1小时抽干10几个奥运游泳池。这套操作硬生生保住了沿线25个排水片区57.9平方公里的城区没有被淹。同一时间，21万多名市民提前转移，3万多名防汛人员通宵值守，这才把伤亡真正压到了最低。上海这次没有被淹趴下，靠的从来不是运气，是那些一整夜没合眼的人用血肉之躯替这座城市撑起了一把伞。8月12号，苏州河河口的水闸终于缓缓合拢，2侧水位回落到了安全线。值守的工作人员已经连轴转了好几个昼夜，这场雨才算是真正翻了篇。可白海豚自己并没有真的消失，它一路向西，一路向北，带着满身水汽扑向江西河南一带。接下来又该轮到别的城市提心吊胆了。很多人质疑上海的排水系统是不是不行？说实话，真不是。中心城区70%以上的排水能力已经做到了3到5年一遇，1小时51到58毫米还能扛得住。可这次呢，1小时冲到60毫米不说，还连续下了40个小时。一场按3到5年一遇标准修的管网，硬生生要去接一场154年才出现一次的天灾。这就好比让一名普通游泳选手直接被推下水去游一场极限马拉松泳赛，不是他不会游，是这个赛程根本就不是为他这个量级准备的。在我看来，这道题真正的答案从来不是造更粗的管子，而是整座城市都要重新学会跟极端天气相处。雨停之后，上海把这道题也写进了正式规划里。接下来的水系统治理规划中，吴淞江工程被摆在了最重要的位置。说白了，
上海准备再挖出一条能扛住太湖洪水的通道，不再把全部身家性命都压在一条黄浦江上。这大概就是一座城市吃过亏之后最实在的反省。说点实在的干货，真遇上这种连续强降雨，家里住1楼或者靠近地下车库的，提前把贵重东西挪到高处。路面积水已经没过半个轮子，千万别硬开车闯过去。一旦泡水熄火，千万不要2次打火。地库、地铁站一旦开始进水，人永远比车金贵，第一时间往高处撤。白海豚走了，水也退了，但极端天气不会因为这一次的死里逃生就收手。最近这些年，你小时候听说的50年一遇、100年一遇，正在变成没隔几年就要重演一次的常态。这场雨给所有人提了个醒，别死盯着台风有没有登陆。一个直径上千公里的水汽发动机，哪怕离你几百公里，光靠外围也能把你浇到崩溃。你所在的城市这个夏天有没有被这样浇过？评论区说说你那儿积水到了脚踝还是膝盖。